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彦哲。来，今天这个 video 呢，要跟大家讲怎样用剪映专业版的 music， 就是音频啦。OK， 事不宜迟，马上进入教学 ，Let's go。好，今天要讲的就是关于音频这一块 ，OK， 就是要讲怎样加音乐，怎样加音效，然后声音、音乐这些要怎样去更改它 ，OK。好，我们来先讲影片的声音。如果上一集有看到我的影片的呢，我大概有讲到这个影片的声音要怎样调 ，OK， 我来复习一下，就是这个是调音量的 ，OK， 大小声，然后这个是你要 fade in 或 fade out， 就是淡入的那个时间，这个是淡出的时间，然后这个就是降低那个噪音啦 ，OK， 然后这一个呢就是变音的 ，OK， 比如讲我的原本声是这样子的。彦哲来，今天这个 video 呢，要跟大家讲怎样用剪。那呢，我把它变音看看，把它变成萝莉。要跟大家讲怎样用剪映专业版的 music。声音是比较尖了，对不对？这个就是变音啦。好，我们下一个就来讲怎样加音乐跟加音效的这个功能。你看到这边吗？这边有很多不同的素材，有音乐素材，有音效素材。音乐素材就是有很多种不同的音乐来给我们用。比如讲，你看有收藏的啊，就是你可以自己放你的收藏。然后不然呢，就是有卡点的、抖音啊、vlog 啊、纯音乐啊，这些很多不同的组合类型，你们可以自己选。那么你也可以 search， 就是搜索，在这边搜索。比如讲说我的 video 是关于 vlog 的，我就打 vlog。OK 就出来了，然后你可以先听他的歌了。OK， 比如讲我要这一首歌，我就先听。如果我很喜欢的话呢，我就可以按加。OK， 加的时候注意，你看这个指标，这个指标在哪里呢？它就先加到哪里。比如讲我在这里，我按加，它就跳这里。然后或者我从头在这边，我按加，它就跳这边。好，那么就假设我已经是属于喜欢这首音乐了啦。OK， 我就把它先跟它 cut 掉先，慢 B， 不要。OK， 好，这样我要先调一调。OK， 一样，这个你点角够不是？你看上面这边基本的东西就这边有大小声的调，你们注意看那个波纹，如果红色太多呢，就是爆音啦。然后淡入时长就是这样子的 ，fade in 给你们听看 ，fade in 是这样的。然后 fade out。音乐的这个变速在这边，就是你要变几块都好 ，OK， 你要这边的速度也可以，你要这边的速度也可以 ，OK， 主要是看你自己喜欢多快的速度。下一块就是音效，音效就是所谓我们的这些 sound effects， 比如讲它也很好，也很方便。比如讲你看综艺就是呢我们听到综艺的节目了，比如讲听看，一样你可以按加。看到它就在这里出来了，通常是配上你们的那些画面的那个效果一些字的 effect 就配上这个咯。好，这个就是音效了，也很多，你可以自己 search。比如讲你可能你要拍手声，你就打拍手拍手这边就出拍手了。这样子咯，所以非常的简单。那么你说你有自己的音乐怎样放呢？很简单，就是这个音频提取 ，OK？ 音频提取就是说你可以自己 import 导入你自己的音乐。比如讲说我有自己的音乐，我就按导入，然后我要这首歌我就按进来就可以了咯。然后一样，我可能我要加这里，我就加这里就加上来了咯。然后这个呢，抖音的收藏就是要跟你的抖音的户口连起来的。所以如果你有，你可以连起来。如果你用到的话啦，我是没有什么用，所以我就没有连起来。然后链接下载呢，就是说如果你有那些抖音的那些分享的视频跟音乐的连接，你可以直接放在这边。但是我觉得其实这3个都已经很够用了啦。这个就是音频这一块啦。如果你有兴趣想学习怎样用文本这一块的话呢，这样你就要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， 然后顺便打开这个小铃铛。OK， 我们就下一集再见。